大家好，很多分析师和金融专家认为，史币的价格在未来是有机会继续消除零的。在当前阶段，史币仍然是最受欢迎的 meme coin 之一。曾经宣称自己是狗狗币杀手，现在史币已经被绝大多数人认为不仅仅是一个玩笑性的具有狗主题的代币，因为它吸引了非常多的投资者，并且很多人也在尝试预测史币的价格以及未来发展的潜力。这期我们聊一下为什么史币会很快消除零，请大家一定收听本期视频到最后。开始之前，麻烦大家帮忙点赞，非常感谢。如果大家想随时了解所有关于史币的新闻预测，并在加密货币的圈子中在消息面领先别人一步，请一定要订阅一下本频道，让我有动力提供更多史币的新闻。同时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通知，以方便随时加入我们。那目前我们大部分人的习惯是不断的变化我们的投资策略，也有很多做短线的。如果你是新加入币圈的投资者，你不确定在哪里买加密货币比较靠谱，我推荐大家去币安买，上面的币种比较齐全，而且是大平台，值得信任。言归正传，我们先看下这2天史币的价格走势分析。价格分析显示了市场仍然有些看跌，波动继续下降趋势，价格不会有太大的波动，会横盘一段时间。当行情，它的上限价格大概在 0.4 个0280美元左右，这是当前阶段最强的阻力价格。下跌下限价格，我觉得在 0.5 个0740美元，这是史币的最强支撑位置。史币兑换 USD 价格在移动平均线的曲线下方交叉，看跌的走势情绪很明显。此外，价格似乎随着下跌过程在活动，同时显示市场在不断的下跌，最后价格一直试图再次突破支撑，这也将导致市场的突破，市场的动态将转向多头。另一方面， RSI 在36左右，说明加密货币在贬值。与此同时， RSI 处于被低估的区间，因此遵循线性方法表示，抛售史币和买入史币基本上是持平的，导致 RSI 处于一个基本上算是休眠的状态。史币价格分析显示，市场已经进入完全看跌的情绪，也就证明了一个趋势，史币未来可能有贬值的空间。此外，现在空头是主导市场的，因此社区情绪为进一步的下跌提供了很大的空间，这可能会导致史币的价值共识被破坏，导致史币的资产缩水。但是由于社区情绪被破坏了，如果大户开始护盘，市场行情就会有巨大的反弹反转。回到主题，史币在币安交易所上线时有良好的市场表现，同时其他加密货币代币市场蓬勃发展，让华尔街的金融机构开始关注加密货币市场。此外，有媒体曾经报道过相关文章，有海量的史币代币被捐赠给了印度救济基金。另一方面， ShipSwap 上线，功能性的新闻等等，在各种消息面的环绕下， Shiba Inu 的开发人员推出了 ShibaSwap 一个去中心化交易所。该交易所还希望 ShibaSwap 获得超过10亿美元后的24小时内，让 Uniswap 和 Curve Finance 等大行业的名字与他们的资金竞争。巩固史币总资产原因的地方不仅仅是 meme coin， 当购物点 IAO 宣布与 Shiba Inu 合作时，另外一个大利好来了。Shiba Inu 最近几个月经历了相当平静的市场，低迷的行情影响了代币的价格，因为低迷行情对每一种主要代币都造成了负面影响。但是仍然有很多值得高兴的事情，最明显的就是 Shiba Inu 本月被传奇娱乐公司 AMC 接受， AMC 首席执行官确认他们计划在他们的电影院接受 Shiba Inu 和狗狗币作为支付方式，这项措施预计在几周内开始。这是 AMC 将加密货币纳入其支付系统，对于史币的价格的预测，很多投资人认为有可能到1美分。Shiba Inu 的额外增长已经在社区的期待之中，这是一种很好的共鸣。代币已经被证明不仅仅是一种单纯炒作的加密货币，同时它作为支付渠道的用户更加吸引人们的关注。ShibaSwap 交易所的增长继续向更高的方向前进，自2021年7月高点以来，锁定在交易所的总价值已经明显下降，但是该交易所有足够的能力继续保持良好的增长轨迹。史币代币价格预测，2023年持续进入元宇宙是代币的另一个重要增长点。相关信息显示，
Shiba Inu 似乎是2022年1月进入元宇宙的。项目方宣布，他们正在为他们的生态系统开发一个身临其境的元宇宙项目，但详细信息尚未公布。但网络分析认为这会是一个特大好消息，同时它也是一个很艰难、很重要的任务。很多公司应开始向该项目投入资金，并在项目的元宇宙中占有一席之地。很多聪明的人认为，这个新概念可能是一个1万亿美元的市场，而 Shiba Inu 一定会在这个市场中分一杯羹。网络分析认为，它预计将在2023年转发为史币代币的收益，价格到1美元也是有很大概率可以实现的。很多金融分析师和机构认为，在2025年，史币的价格将会出现再度让人惊掉下巴的行情。加密货币专家则认为，无论未来发生什么，代币价格都将长期增长。短期来看，史币是市场上最大、最受欢迎的代币，它肯定会从价格飙升中受益。其他用例，例如它与 ShipSwap 的集成，以及它在 Shibaverse 中的应用，也应该进一步支撑史币代币的价格。所以在2025年有惊人的行情似乎是合理的。然而，如果市场整合，代币的价格会遭受回撤，以更低的价格使其成为一个完全公开的竞争代币，并且寻求摆脱它是围绕炒作而生存的代币。项目方团队正在开发强大的用力来支持其生态系统的增长，这在其不断增长的几个业务用例中很容易看到。有公司最近发布的一项防欺诈支付网络 Flexa 表明 ，Mimicoin 决心打破常规，将其整合到 Flexer 网络中，将使史币代币持有者能够在4万以前多个地点使用他们的数字资产。美国和加拿大通过这种方式 ，Shiba Inu 可用于促进快速交易结算。Flexa 并不是唯一采取行动的企业，因为有超过600家企业已经接入 Shiba Inu 生态系统。知名品牌如 GameStop、Gift、Chill、Whole Foods、Nordstrom 和其他几家正在使用史币代币进行支付。快速采用代币作为支付方式，通常指向了很多未来的价格变化，这在最重要的数字资产比特币中尤为明显。它在去中心化支付基础设施中所占份额最大。另一方面，元宇宙生态系统空间到目前为止，不仅吸引了好奇的眼睛和耳朵，还吸引了由不可融资代币扩散支持的巨额投资。根据相关媒体报道，元宇宙市场价值数十亿美元，在未来几年将会有更多投资将其推向1万亿美元的范围。Shiba Inu 最近计划为项目和企业创建数字项目，这使其在最近发布的项目规划版图中更加积极，并非牵强地去应付市场社区。Shiba Inu 将为公司提供更多可行的机会，以链接更多流量和零散的客户群体和投资者，而不是 Decentraland 目前提供的史币代币的交易最大的持有者是个人，并在充满乐趣和无门槛的环境中转化为与这群投资者互动更多机会。史币将为公用事业购买创造一个开放的市场，并推出类似挂钩的协议。一个合适的实例是 Allshiverse， 预计将让 Shiba Inu 是加密领域的一个主要项目。Shivashi NFT 项目可能会在这里引起巨大的影响，预计这将为基于以太坊的协议产生更大的吸引力。所有这些都是投资者可以遵循的良好足迹，并且购买持有史币的明智决定。好了，以上就是这期的全部内容。另外，我想说明一下，我这不是专门提供财务建议的渠道，我们不要求您做任何资产投资，我这只是一个讨论和分享内容的小圈子。考虑到这一点，在您投资任何东西之前，我建议您对您要投资的东西进行彻底的、广泛的研究。希望你喜欢我的这个视频。如果您是史币持有者，请在下面的评论中告诉我们，并确保订阅和点赞。非常感谢。那就这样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各位朋友你们好，这次借用牛头哥 Like Show 的频道宣传一个加密货币项目，拟发行总量950万亿个，对外公开发行450万亿个，且永不增发。项目安全可靠，核心业务是人工智能、可再生新能源、医疗健康、外太空矿物质开采、外太空旅游。现召集5000名创始人，名额满后不再增加创始人。要求创始人提供5000 USDT， 然后会对创始人进行代币空投，才可以加入电报群。名额满后，项目上市启动。联系邮箱见字幕。谢谢大家。